所以呢，我是讲这个民间私有化学公司的经营的困难，就是其实还有一个真正的困难，不是在这个技术，不是在那个，而是市场的饱和，而是另外最重要的饱和就是附近居民的为了污染困难。但是大家石化工业党自己也要努力，怎么样注重环境的保护啊？要这个，所以后来我在石化工会的时候，成立一个叫做责任照顾小组嘛，responsible care，这外国引进的制度，专门研究，比如说化学品的运输的安全呢，工厂操作的安全呢，都做这门研究。当时我还跟煤消商会台湾的煤商、美国化学制造商，大家一起经常讨论这些问题。最后我们成立了中华民国 Responsible Care 协会，再把我这小组撤销。这个协会还在，专门在做推动化学品的责任照护制度。这直接翻过来了，英文叫 Responsible Care。Responsible Care。责任嘛，啊，就是 responsible，responsible care，这也是在石化工会开始做的那种。